坏了，六娘，那沈渡输了，丧气的带着迎亲队伍走了。啊！沈渡，你没走啊？夫人在这儿，为夫能去哪儿啊？好你个沈渡，做这么一大场戏骗我！为父愚钝，哄不好如此聪明的夫人，所以只能做戏作假。夫人不会怪我吧？下不为例。长夜未央，月色映西窗，你眼中藏匿着星光，一触碰心恍若烛影摇了又晃，越在意的越深深隐藏，夜落泛黄，思念又浅航，岁月像诗章，浪漫也忧伤，两颗心在朝暮之间碰撞，拥抱爱的猝不及防，想和你对影成双，想把你留在我身旁，穿过了疾风骤雨的阻挡，想要做你的月光，陪你到每一个天亮。我多想就这样忘了时光的漫长，想和你对影成双，想和你两两不相忘，云和海总有交汇的地方，想陪你地久天长，等青丝到白发苍苍，这一生只把你放在我心上。百年好合啊！夫人，我们回家好吗？嗯。回家喽。